最近入手了这个彩棠小圆管粉底液，我一般用湿粉扑给它拍开，不需要啥手法。上脸以后很润很服帖，一点也不卡粉。薄薄一层上妆以后很细腻，而且遮得干净又自然。它的盖子上还搭配了同色遮瑕，再遮一下脸上的斑斑点点，真的挺方便的。这边感觉气色很好，就像皮肤透出来的光泽，带妆一整天都不用补妆，扒得很牢。老公，起床。都长好了。肉饼好了。给你萝卜干。没人煎了。晚上再给你煎吗？这些够你吃吗？慢点啊。宝贝，起床了。哎呀，困的。拜拜。牛奶给它洗洗澡。面包好了。豆浆里加点这个亚麻籽油。这面包这么做的可软了。最近在追那个《永夜星河》，可好看了。放点这个爆炸盐，把团团这衣服给它泡一下。放一颗这个洗衣凝珠。已经带妆好几个小时了，妆面还是挺完整的。